台东到台北的时候，当时呢心情真的是充满了忐忑不安。可是呢，我那时候就一直告诉自己说，我希望我以后能够赚大钱，盖一个大房子给爸爸妈妈住。虽然总机这个职位听起来没有那么重要哈，但是呢，我一直秉持着就是说，我的第一份工作它不会是我永远的工作，但是如果我把第一份工作可以做得好的时候呢，我的长官就有可能再给我另外一个工作，我就可以继续的好好的把它做好，然后可以继续的往上爬。所以呢，我就是把每一个工作都战战兢兢的把它做到最好。因为我做了很多很多的事情，然后也创下很多很多的记录。那我本来以为说我的长官离开之后，我是那个要被升官的那个人，可是事与愿违啊。后来呢，来决定要升官的是一个马来西亚的主管。那因为马来西亚我们都知道它是一个重男轻女的国家嘛，所以他仅仅因为我是女生，所以就没有升我，然后就升了我另外一个同事。然后我记得我那时候双手一按在他的那个办公桌上，我就一站起来，然后我就告诉他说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明天就辞职。然后我走出去之后，我就留下我那个第一次工作以来的两行泪水，你知道吗？我就觉得很委屈。我就希望说他们会注意到我离开之后是他们的损失，而不是我余香的挫败。所以七年之后呢，他们又回头来找我。那我当初没有坐上媒体总监的位置，可是我七年之后我回来坐的是总经理的位置。所以我自己常常很得意地说，这是我的公主复仇记这样子。我在人生最高峰的时候得了 一场大病。我的刀是神经外科里头最大的一个刀，就是从这边锯开到这边，然后在这边打一个洞，把脑袋壳拿起来，然后把我的脑袋拿出来去清脑室里头的血渍。我昏迷了五天，所以呢，我五天之后醒过来的时候，医生还是不看好，最多只能好个六成，很大的一个可能就是会变成植物人。生完病之后啊，我跟我老公回头去谢帮我开刀的那个医生，那个医生就跟我还有我老公说，不要谢我，你要谢就要谢天上那个。我曾经也是一个逢庙必拜、逢命必算的人，到后来其实我已经爬到总经理的位置了，可是我还是会去算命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即使我位置爬到那么高的时候，我还是会惶恐，我还是会不安，我还是会很担心说哪一天我会不会因为哪一件事情不够谨慎、不够小心，然后就跌下来。发了一堆的信出去给朋友，就是说请问你们有谁在哪里上教会，有没有谁可以带我上教会的。那林老师就回我信息了，然后他就在接下来的那个礼拜天就带我去不同的教会。我受洗的那天我说了一句话，我说我认识耶稣之后我很后悔，我真的很后悔，我为什么那么晚才认识他。那一直到我信了耶稣之后，我才找到真正的平安。但是感谢主，他让我奇迹式的复原，让我给了我第二次的机会。我就觉得说，我不应该只是去满足自己的私欲，让我自己去游山玩水，去环游世界，或者只注重自己的养生。我觉得上帝一定有任务要我去完成。让读者去看故事，他就可以从这个故事里头去发现说，哦，你是一个勇敢的人，你是一个坚持的人，你是一个有品味的人，你是一个 有眼光的人。因为我觉得成功不能复制，因为
因为每一个人的时空背景都不相同，所以很难去复制成功。但是我觉得态度是可以复制的，态度就是你去可以看这个人他成功，就是因为他的态度、他的坚持、他的努力、他的有耐性、他的种种，这是可以学习的。在我们那个年代啊，就会发现说，其实你只要努力，你就会有明天。你只要努力，你的明天就会更好。但是现在好像年轻人不这么想了，那我也只能说，年轻人加油，不要失去信心，随时都保持在最佳的状态。那当机会来的时候，你不会错失它。